先交给 Irvin。好，我刚刚没有在做简报，我刚刚在开这个 HackMD， 没有时间做简报了。好，我上次有提案过，就是类似的事情，然后就是上次因为后来做了其他的东西，所以就没有进行。那今天就再来一次，就是我们 Mozilla 社群之前在大概3年前吧，有参加过，而且有就是从 Mozilla 那边拿到资金，然后赞助了一次当年的游行，就是应该是公投之后的那一年的游行。然后当时我们就做了，就是按照就是 Mozilla 的设计做了台湾的 T 恤。对，那可能有人看过，就是原本 Mozilla 就是全球的设计，它中间是一个圆圈圈，然后我们就把台湾的那个 logo， 把那个圆圈圈换成台湾的 logo， 然后就变成我们当年的主视觉。对，然后我这一段时间就一直想要把它，那这两年间我就一直想要把这个主视觉再继续延伸，变成可以就是做出各个不同国家的图案，然后就可以给当地的就是想要穿，想要就是做贴纸或者想要做 T 恤的当地的志工可以穿这样子，然后就是一直因为其他事情就一直没有继续发展这个东西。好，那我今天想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个东西给，第一个是把它放到 GitHub 上面，因为我就是前阵子提案完之后，我就去研究一下当时我们到底就是做到什么程度，就发现就是这个档案我们甚至都还没有上传到 GitHub， 就是档案都还没有 open 出去，所以今天要把它所有相关的设计全部都就是整理到 GitHub 的一个 repo 去。然后第二个是想要找有 AI 或者是有其他设计软体经验的人，向量设计软体经验的人一起来做出就是几个国家的范例啊，然后就是可能就是日本、韩国、美国，然后以这三个国家为优先，然后先做出就是几个范例，我想要让就是其他国家的人也知道可以这样进行，可以这样就是改这个设计。哦，时间到了，所以这是我今天想要做的事情。那需要就是会以拉的人，或者是会 Canva， 或者是其他就是设计的平台的人一起来做。好，谢谢 Irvin。那接下来是小学校。